老北京小调梨汤，只需要一个养生壶就能做，自带搅拌棒，不用担心糊底。雪梨有吧？银耳有吧？红枣、枸杞、冰糖都有吧？加水1升。养生壶选择银耳汤模式，搅拌棒自动搅拌，不用自己搅拌，银耳就能出胶。这一杯真的太润了，难怪过去的名媛们都好这一口，好吃呀！梨汤清润可口，果肉软糯香甜，宝子们快去做。